累了吧今天？给我穿上鞋，干什么？我给你准备了个惊喜。啥惊喜？变，骗你？变变变，手给我。啥呀？惊喜吗？对，啥意思啊？我怀孕啦！你不开心吗？别闹，你净闹！我晚上吃没啥闹，呀？有真饭没？的。有饭没？啥吃的？别管饭不饭，别闹！真的，真怀孕了？啊，你不开心吗？上菜。你让我冷静一下，冷静一下啊！等我一下。等等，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正忙，来电信息。我打电话，你为啥不接呀？这里是我全的家当，我全都给你，包括我，还有这个。等等，今天发生的事儿，说实话挺突然，我挺紧张的。但这一天，我其实幻想过太多太多次了。这枚钻戒我准备了挺久，我早就买好了。第二钻戒，就因为这个一辈子只能送一个人，我就是想用实际行动告诉你。我爱你，我想娶你，我想一直一直和你在一起。你愿意给我这个机会吗，彤彤？我把你带上。真的想要孩子？当然了，我来的路上，我想的挺多，我已经充分做好当爸爸的准备了。骗你的，嗯，怀孕？什么玩意儿骗我的？没怀孕啊。不是，你为啥骗我呀？我想看看你知道哭啥法呀？我想看你还爱不爱我。然后你知道，我最讨厌的就是欺骗。我知道你是一个缺乏安全感的人，你想用这种方式证明我爱你是不？但是这枚第二钻戒已经证明一切了，但是我接受不了。你这么说，我接受不了。你给我孩子整没了，这算咋回事啊？我孩子，你得还我呀！你是不是？好了，你得还我俩，被我腿麻了。你把戴上，我看看我精心准备的钻戒好不好看。忘不掉的是什么？